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给花，我给开。抽一嘴。你看他刀还会刀，进来刷刷。把肉。快给大蓝吧，你看，妈呀，花花真规矩。来。妈呀！花花，给你。你花花跟他俩玩不过他俩，我跟花花跟豌豆能玩过，跟大蓝小哥真。你看。这是谁呀、啊？小弟呗，谁？还是小弟啊？啊，给大蓝填一盆。来，小弟，小弟可贼了，现在。来，我刚才过来就看一下小弟，花到腿里。花，你动吧。花没了。花还在这坐着呢。花没了。花花，妈呀，我们花真实在。花动吧。我跟你说，大蓝小弟这俩孩子谁也玩不过他俩。还借花献佛。妈，这还能帮买呢？这也带帮买的。谁到了？哎哎，回来豆。妈呀，回来，妈豆，妈捧着。妈呀，都来不及，快截屏！这村里人以为你干啥，抱着花跑。小舅啊，那花给我弄，给我女朋友送去吧。妈呀，我刚才没录下来，真可惜。下午茶。妈，这下午茶可丰富。妈呀，你俩搁这儿啊，等着呢。来吧，吃点饺子啊。上学辛苦了，来。花花去找小舅妈。花花去找小舅妈。哎，真棒，花花真棒。豆豆，来，吃吧，吃吧。这样吃啊，妈得掰开来，还得掰开吃。你这俩真矫情，自己咬吃吧啊。嗯，大花花也吃上了，造上了啊！大花花，大花花这，我们花不是胖，是毛长啊！啊，都准备上了，这搁门里头呢，自己。哎，可以耶，自己还搁门缝躲着呢。哎，大蓝真棒，真优秀。你看看大蓝，哎呀妈呀，大蓝都做好准备了，嘴都准备好了。小弟，你像大蓝似的做。哎，对，真棒。等，哎，你那放，哎妈呀，大蓝可真优秀。等，吃吧。小弟是被迫，我是被逼没办法喊吃吧。不喊的话，大蓝都在那等着呢。咱俩想干吗？我的妈，都没了。有点干，好，一会儿喝点。没事。哎呦我天！哎，豆豆，你那又没吃啊？又被花花去了。妈呀，你把豆豆都给吃了，你剩了南瓜。花花过来，来上妈妈这儿来，过来来，花花过来来，对，真棒。豆豆你吃这个来，他这么多饺子呢。花豆你吃这个，行，嗯，是他肯定要闻人花花那个，结果花那就剩南瓜了，啥也没了。完了呢，他都被花花给吃了。完了，他自己傻眼了，你个大傻子！你说你非惦记人家的，人那啥也没有了。没事，等会儿花花妈妈给你拿那个吃啊。过来来，花花过来来，上妈妈这儿来。花花，来，过来，来上这儿。花花，你吃你的啊，吃吧。我不想吃南瓜。他不想吃南瓜，他吃了，他把自己的全干了，他也剩南瓜了，这俩都不吃南瓜，都不吃啊。那给，你看，八豆南瓜他就吃，他自己的他不吃。花花，你吃你自己的南瓜，吃吧。花豆豆没有了，吃你自己的。哎呦，这个花花现在这心眼儿，哎，我还以为他不吃南瓜呢。你看他把八豆吃完了，他再吃他的。妈呀，花花现在这心眼儿也多呢，拧的，你看那个，哦，他得把八豆的吃了完再吃他自己的。大花花，
那花花心眼多了啊，舔一舔吧，来，舔舔，不吃了，行，快快来。水汤水呢，妈呀，这坏事，下雨进水了，我的妈，涮涮脚也行，这两天太埋汰了，进去涮涮脚吧。